闺妹，妈日就是立秋，秋风定定，上早暑气，希望接落来个秋老好买来，让人享受这个舒爽的秋葵。秋风已至，景色变化，秋葵清甜的甜食，总是让古人有乡村悲秋之感，是书写出优美的诗句。今日咱就做这个来欣赏宋杜诗人刘向的立秋，欣赏这个诗人眼中宋杜的秋景。如阿提山月偏空，这金星亮，这西方水起秋声无觅处，满街五叶月明荡。